生活健康一点诀，朴树医生讲破，互你知。经络俩灵，大家拢爱学起来。好，那我们今天教一个咳嗽。那咳嗽是这个医生加底少了，但是没有关系，我今天教大家一个非常有效的一个穴位。那我们讲说这个叫做鱼际穴。那鱼际穴在什么地方呢？我们这个叫第一掌骨，第一掌骨的前缘凸起来的地方，还有第一掌骨的后缘凸起来的地方，大家自己可以摸摸看凸起来的地方。然后呢，它在赤白肉际处，这边是白色，这边是黑色，黑白分明。但是我们东方人黑白不明显的时候呢，我们就把手指这样压一下，压一下呢，在中线的地方。这个叫赤白肉际处，然后呢，第一掌骨赤白肉际处的中点，这个叫做鱼际穴。那另外一个呢，就叫列缺穴。列缺穴呢，就是大家要把这个虎口呢打直，不要弯。打直的时候，食指尖到达的一样是赤白肉际处的地方。所以我们大概在这个手腕关节后面1寸，大约赤白肉际处。后面1寸半的地方，这个地方就叫做列缺穴。好，那咳嗽2个特别的好用的穴位叫鱼际穴跟列缺穴。比如说你喉咙很痒，在坐车的时候，你可以用一个像刮痧板，这样子刮痧。如果说你没有刮痧板的时候，那你自己用这个手指的指甲直接在这边这样抠动一下，或是直接这样掐着按摩一下也会有效。那如果在家里你有刮痧板的时候，你上一点点清凉油，然后直接这样刮痧就可以了。那如果说你感冒咳嗽的非常严重的时候呢，那你记得你先吃西药或是中药，止咳的西药或中药半个小时以后，因为它吸收了以后要产生这个功效，所以你吃完西药、中药的止咳药以后，你在这个鱼际穴跟列缺穴这样刮痧。那在疫情的时候呢，我们教很多病人这样刮了，那大家回馈给我们就说效果非常非常的好，所以我们一般这样子刮到成粉红色就可以了。有点麻麻的是对的吗？对，因为刚好列缺穴这边有一点点小神经在这个地方，所以你刮如果有一点点麻麻的，不用担心。好，那记得如果你有西药跟中药，吃完药半小时以后再刮，效果会特别好。大家有空可以在家里面试试看哦。